请先生方丈待茶。小师傅，请。张先生，请。哎呀，那边好大一个园子，不知是什么所在，也不得我在西。先生请旨。怎么样？那边是去不得的。却是为何？这里面住着一个蔡相国的夫人和英英小姐。蔡相国家眷为何不是官爷前来报杀居士啊？先生有所不知，这因相国去世，夫人与小姐负了邻居为转不灵援军，路上不见，故而暂时寄居寺中。原来是此。夫人病着自家年纪，什么人都不能进去的。张先生，请。请。皇娘，你往哪里去呀？哎呀，财妇女眷来了，女上多有不便。哎呀，张先生，到这里来躲一躲吧。好，来。饭吃千红好不有趣，小姐，我们走吧。红娘，你看呐。紫厅灯，离离迎声花妆，梦中见500年，风里里远。先生，小师傅，这位莫非是蔡家英英小姐？正是蔡家英英小姐。身边的那位小娘子呢？那是小姐身边的子女红娘。张先生，我师傅就要回来，请先生方丈待茶。小师傅先引一步，小生就到。是此先生就来。
在晚风前，用智慧建构了万全，是这般美人儿记在人间。野花缭乱看来眼，文铃儿飞去奔红天。又变了万王宫殿，才想到这里，有人仙。身在尘世大浦东，门迎从关，小寺中，花落水里红，烟在万中。但为父一女，唯愿东风。点点的花无落叶，风飘万点，真愁深小姐，你参撇开烟水门，深愿浮沉，且上层。哎，小姐，我们拖几个蝴蝶玩耍玩耍。是的。小姐，你看这里的碧桃花开得多鲜艳呐！我们这两只去好不好？小姐，那小姐，我们回去吧。
此地空余杨柳叶。门也了梨花深院，凤墙儿高似青天，恨天不与神方便，真经得一马心愿，正当他领去步那一转，哎呀，竟凡事啊，定把这推过相思平儿转。张先生，张先生，啊，小师傅，我师傅已经回来了，请你方丈待茶。啊，小师傅，请。张先生，请。张先生，请啊，请。小师傅慢催。原来是红娘子，有什么事吗？奉了老夫人之命，当天才去，不知长老可在方丈？我师傅正在方丈里。此次也让小师傅领路。好啊，我正要陪这位先生去见长老。此次先生请。既是这位小娘子去当庭斋祭，小生同去不便，就请先爷一步。此次少备了。红娘子，随我来。小娘举子陈官长，见不见半点儿情光？方才是陈凤英的花间事，如今是黛玉家中见侍郎。他言语巧来往忙，聪明伶俐不寻常。上黛玉多情小姐同欢去，还需要殷勤文律小妹相哎呀，是了，既是这位小娘子去当庭斋祭，必定要从此经过。我就在此等他便是。小娘子，小生这厢有礼了。先生反复。敢问小娘子，该是侍奉莺莺小姐的侍女红娘姬吗？我便是和老同分。小生一句话，干什么？演出世间不可乱发，演出生儿有理难怕。请说吧。这个，小生心脏命宫四君在，本官西洛镇之年方23岁，正月17日子日见生，并不曾娶妻来。才分夜来，我又不是算命先生，要你的生辰八字何用啊？再问红娘姐，你假是要娶她，可唱出来这番？出来便怎么样？父臣前朝临兵上，自家娘
年轻叫一方，山川山插童子辈，无少不管石中堂。先生有vị请我过，我老细细分端唱。哎，红娘子，费力发言是个心，陶氏人真管把里面放，从今再管胡乱讲。从今以后，当分的分，不当分的谁不要五分？你要是五分呐，陪老夫身份子，你何以唱？真是个书呆子。听十旁，心愁长，一天吹送眉肩上。红娘啊，你年纪小，心气刚，为什么人受病伤？小姐呀，你心中啥句老玄道，你不该领取为对方。我今生啥不和你做平头脸？难道我前世少了团头香？真悲伤一万声，长吁短叹，我天边到正所会唱。死了，我不免想和尚记得细想三宿一觉，早晚也最好见英英小姐一面。我就是这个主意，就是这个主意呀！相公，听到？相公，我到处找你都没有找着，你站在这里做什么呀？哎呀，听到？相公。天色不早，为颠倒，搬起行李同书香。滚到哪里？滚到庙堂，奶奶，是在心想。鸟语听我在，宁我到谢意，莫问此两相，所幸还是今。这几天发冲素言，在此英英小姐，每夜必到花园赏下。
且喜今年要把风钱踏实来世，我定能宽过十分清楚也。真不见墙外人儿影，我插插耳朵听。我年长脚步行，我自在太磨石长根，等我拿叽叽正正，袅袅婷婷的金银银。红娘开了酒门备起香哦，晓得。梦听得酒门儿压的一声，风过去人未来，异乡心深。我爹咋叫尖儿仔细听经，比那日初见时有情真。红娘去香嘞。我要听小姐她作高些什么？一枝香，远望无，早生天堂。二枝香，远老母，百年谁长？三枝香，见小姐欢喜满满，我难讲。小姐，你为什么每夜到了这第三次香，谁没有话了？陪红娘来替你作告吧。愿小姐早配鸳鸯，配一个官司才有长远来。风雷尘的问谁心，与小姐把年成上。
红娘，休得问题。红娘，老夫人命你去问长老，既日可与老相公做好事，你倒是问了没有？我已问了，张老说二月师傅乃是执法成功之身，请老夫人和小姐到他店面下。小姐，我想起一件好笑的事来了。什么好笑的事？老夫人命我去问灾区的时候，碰见那时在局门口女监的那个帅才，他见红娘深深一揖，是小娘子管是依依小姐身边的红娘姐嘛。于是小生心脏民工是俊才，本官西路生时年方23岁，这也是却是知识见身，平不成娶妻。谁要你去问他哎呀，谁问他嘞？他还唤着小姐的名字，是常出来追追嘛。陪红娘好好的抢不了一顿，你不强迫他也罢。世上竟有这样的傻瓜，我不强迫他，不晓得他还要是些什么疯话呢？红娘，你告诉过老夫人没有？我没有告诉老夫人。这些小事不对老夫人说也罢。红娘理会的。小姐，你快月到中天，我们再备一杯香吧。有贵无言，伤心事，尽在生生也太重。哎呀，小姐为何如此长叹？仔细想来，小姐此态必有所怪。我不明以玉花花影为题，告您且试一试，看他是否月色永永花影渐渐彩，时候林好碰，不见有中山。红娘，你听，像是有人你死。哎呀，小姐，这声音谁是那个23岁不争气气的傻瓜呀？好庆幸的事啊！小姐，他念得好吗？兰桂生西梦，无尽独芳尘，了得盈盈在银莲长叹声。小姐，你这红得好快呀！心儿里云长长，多少聪明，小命儿真不忘，换着盈盈。我一去庐山有影，他陪他笑脸来下命。
将忙听闭门声，万陪生要生去情。小姐，请为房安歇吧。长老，你也辛苦了。儿啊，母亲，三位娘来。长老，法是真的做完了吗？是啊。哎呀，长老，你督促也可不好嘛。小姐，你看他一张言都先生没听过。张先生，天色已明，你该回房歇歇，老身也撇过了。天亮了。寒山月色归去早，步履偏看把我旁，有心真是同心好。多情巧妹多情难。笑话！今日洪教水将生飞虎，率领5000人马围至师门，口口声声要抢蔡家英英小姐做压寨夫人。现在大家把师门紧闭，再也不管他去他大王。哎呀，这怎么好？这怎么好呀？你快去吩咐哈斯人队，叫他们坚守师门。快去，快去！长老，快去卫兵夫人从上对他。张先生，你往哪里去？小生俩用完班探子高开。等我便与老夫人知道。长老，这是为我这样筋骨玄铁，骂死人闹啊！哎呀，老夫人啊，大事不好了啊！怎么样？那洪教授将孙飞虎带领5000人马围至师门，口口声声要怎么样？要抢英英小姐做一寨夫人。母亲，母亲，母亲！这真生得了！长老，这是得了！老夫人可要报与小姐知道。母亲。
耳边金鼓连天响，鼓声莫知福禄本。老夫人，外面这边也到什么把修亲送草，他们要怎么样？要放火烧庙了。哦，你快去当去，快去当去！再把那神儿心上情，想不到变故一声惊断魂。这真生得了啊！母亲，切莫悲痛，儿想来，只有将儿献于这人，才能保全和家性命。家无外父之内，再婚之女，怎能将儿献于此人？岂不受不了儿的家谱？母亲，事到如今，莫再怜惜儿，是将儿献于这人，一来免得财财老母亲，二来以免不点花灰尘，三来终身无事命可保，四来先人领救得爱人，那无来坏郎三子未成人，也保得蔡家太真。我乃千金之体，怎能将儿献出救命？母亲，母亲，现在本是太平之际，儿岂肯真顾慎重于此？世间啥就这良心也罢。娘啊，三叉林比儿的命。将儿的死神献出人，不可是此。我不问都还生得，才有高见，共尝一个太平之计，托此大难，越未可知啊！也罢，实有人能推得出兵，老身这子女倒配张丽将小女迎与他为妻。母亲，此举实出无奈，谁不能门当户对？到底为将士血雨出人，长老，你我才往下去。老身遵命。还是人等听臣，事情实有人能推得这边，老夫人做主，倒
配葬礼，将依依小姐与他为妻，与他为妻。来人！我前走进家里，还是陪我。要动这别将儿，要把这病看。张先生，你一介书生，虽无破解之力，怎能推得这病？你莫小看我书生言，我是一条白毛，情乱真会。现在就是老身那个亲戚，他倒有太平之计。先生有何太平之计？夫人方才听长老当中小于夫人之意，小生与何时生说，恐在为难之中，故而愿献太平之计。这件先生成立，刚才与长老说过，实有人能推得出病。老身这次欲将小女终身许他为妻。夫人言出是善，小生你不容之。长老，此事太平，先要接种长老。哎呀，老身年迈无用，怎能推得出病？长老不必惊慌，请到中律之场，小玉这人，就是夫人也到，小姐小母在身，讨上功德慰问，送与将军，只怕与君不利，请将神马暂退一剑之力。3日之后，小姐完了节目，方能送与将军。那3日之后呢？夫人不必着急，小生有一股与心度明确，号称怕马将军，统领10万大军，真须不还。小生与他有800之交，一封书去，就必到。哎呀，老夫人啊，实得把马将军前来，后头一个孙飞虎，夫人谈请放心。先生，你快修书来。书嘛，早已修好了。哎呀，小姐倒看他不成，只难得他也。此次多谢先生，理当要理。张先生，老夫人等着你，快来吧。哎，红娘姐，今日老夫人相亲，还有别的他人吗？张先生，多情家方不为情，不随诚心的众生，今日言行不必他，金龟生活盈盈，上上平平。
先生，你为什么看着地下的烛光走来走去呀？小生客中少了一面镜儿，故而见煞光，看看我的衣冠穿戴得几张吧。原来是他来为孤影，真是个父母双的你看看我两鬓是何啊？你光一话到长音，算来算到牙根。哎呀，小夫子，小生客中少了一些聘礼，怎能拒绝老夫人呢？你面可以共举江南，两盘功劳是红亭。先知小姐心中十分沉，真的吗？奏之为先生兄长于八万里。红娘，张先生来了吗？张先生来了，张先生快来。张先生，老夫人在场，张公拜宴。先生少礼，提官大，老身也有一拜。提过大。其实这非张先生也有今日，我一家姓名皆是先生所为，今日列为小宅，非为暴利，聊表严惩，王先生莫应轻慢哦。十分之外，借夫人何况，事已过去，不必挂齿。张先生请坐。老夫人，请。红娘，斟酒来。是。请张先生莫因此杯。张在事不管事，张公拜宴。红娘，哎请小姐出来接张先生迎礼。是。啊，小姐，老夫人请你出来迎礼呢。啥不是张建元他识人多，谁人能推这关过？小姐快些吧，张叔来了，关着了。实在想必手长下画上我，委屈张生他老接受。小姐，你今天这样打扮，也显得脸儿璀璨的破了。万里红娘许啰嗦，当着人心口开河。小姐，张生今日见了你，不晓得他心里要怎样快活你。红娘难道是他往日相思都为我？不问你小姐，又为哪个呢？事情老夫人把你们审裁了，莫说张生，谁是小姐你呀？红娘啊，红娘，难道是今日之夜就算我与张生？哎呀，可不才是你们的好伙言交杯酒啊！母亲啊，你也不该把
把两番举动一番做，身前把节生死路，中张路又非什么？小姐，快走吧，早生等去了。莲儿娃文字不，莫转去步。我玲珑心，他早就破，想得隐隐如此多。见过母亲，罢了。请张先生上座。小生离开市里，怎归夫人对数？逃不得故公瑾不是聪明啊！此次告诉请。儿啊，请前来。母亲。上前拜了儿的哥哥。这上是不得了，我娘变了卦了。从今以后，你俩是同胞兄妹，一般亲也。哎呀，这小事情犯还听也。只见他莫停口眼，神色惧。只见他不哼不动，低头坐。真是个结实老婆婆，金色出妹妹背哥哥。红娘，斟酒来。哦，儿啊，快上前接你哥哥把斋。儿啊，接你哥哥把斋呀。他既然咽不下这肉也进补，他起了最好是化作了暖裤。请张先生莫因此悲。小生是良仔，红娘起了杯子。儿啊，这不是你兄长相救，哪有儿的我命？你一定要敬你哥哥一杯哟。红娘，带小姐敬张先生一杯。小生不是说过良仔。小姐，这烦恼真生得了。而今晚那晚雨空，怕的是今儿死了真难哄。我有心想把衷肠诉，怎奈母亲在旁边说：张生啊，你不愿我明白，你我从此只差天涯路。
是可惜。来，请张先生莫因此悲。嗅到他脸上笑呵呵，我知他泪湿惆怅，他毕竟懂，他一封书信把这病破，他不想姻缘像什么，受尽了甜言落空他。看尽了虚名，你负了我，好不明白的，哎呀，弟弟。结脉不过，夫人跟前，小生一句话，该什么？张先生请讲。其实张飞夫为了师门，边陲长寿，夫人真是不能后生，能退杀并敌，就将英英小婿许他为妻，是有这句话吗？有啊，当着此事在挺身而出。是张先生是在许下书信，请来拍马将军退却杀并敌。先生有我明之恩，怎能系相国才？夫人亲自结兵结位，既是小生所做，夫人亦该谨守妾言，将英英小姐许予小生，为何会以兄妹相称呢？张先生，小女终身系相国才人，实是已经许了老身那场成恨。既日他有书信到来，他是切实求到，他是来时将老身无言为对哟。原来夫人是这个旨意呀！请问夫人，要是把马将军不来，沈飞夫公传无礼，请问小姐又是何搭配令人成何理？张先生，至今我情愿都已经不相催，愿先生另聘高门，实为良别。夫人，其实小生挺身而出，岂会贪图你的现在而来？你好小量哦，张姑张先生，先生不必如此，以我以为亲切，就请先生一足细香，以必许多报答。红娘，红娘！张先生在了，快扶张先生到书房歇歇去吧。是。明日必有话说。张先生，你少喝一杯不是好吗？哎呀，红娘姐，你也糊涂，我喝什么酒来？小生思前
见你家小姐飞情忘财，谁搞不得别人，却瞒不过你呀！切实这风俗，帮不做到。可是你家夫人堂堂一品开去，清亏了也清虚婚呀！我的红娘姐，这不仅令我二人天机，两郎素不胜索，上有天，下有地，我天不杀，都听见的呀！可是你家夫人忽然变卦，这叫小生心情急群，更不撇露。就在你红娘几跟前，我先公事情了吧？先什么话？夫人有言在先，事情反悔了。莫是先生听了生气，虽是我红娘听了，也实是替先生不平。红娘姐，后因不平之意，是何教我啊？我是对你说，今日之事都是夫人做主，小姐就未必一般心思。也怕太红娘来替你想个法儿，使你与小姐一同行诉。杀得红娘既是此，小生生死不怕。先生。请啊，请！小生与你父黑相在，今夜这场大功，谢场你喽。哎呀，听墙外尚无声息，定是小姐还没有来呀！哎呀，玉儿啦，玉儿，你看在小生的晚上，你不会早一些出来吗？上心成全在，两小团圆思天亲。先生一张生压定，他在西厢夜下弹琴，我引小姐到花园烧香。怎么我进了花园，小姐还没有来呢？待我唤她一声。啊，小姐，快来呀！小姐，你看，今夜月色多好啊！玉儿啊，玉儿。你又出来做什么？房晴空，冰冷杂哟，不相见，风骚残红，牛女心横断太空，那断乱月偏遭孤穷。小姐不用随烦，这样的
乱地烧一次吧。从今儿只许我心头空想，从今儿只许他梦里相逢。从今后，他是个阴里新郎。从今后，我成了花中虫。红娘，你这么样了？没什么，小姐上香进吧。来。莫非是他？啊，红娘，你听，这是什么香啊？红娘听不出来，小姐你是猜呀？莫不是不要得宝鸡玲珑？不是的，莫不是君头的关叮咚？也不像啊。莫不是风采铁马迎仙童？莫不是那万皇宫殿夜明钟？也不是，小姐，这声音好像是在那边呢，你再仔细的听啊。我这里先生听，身在向东，家园来西厢的人儿李思彤。小姐，你在这里烧香，红娘去看看老夫人，她来了没有？他抱着铁剑刀，枪把仗身用。他不要狗山河里空，他不城郊外把风雨弄。他恰是儿女地狱在小场中，他是一穷恨为穷，多
我只为家乱之风受此用，他却为中我一痛，分明是把老飞燕过西东，怪话一曲断肠夜，只因千古痴心同情才不言中。听讲外事有甚心，定是小姐来了，待我私胆一去。唉，昔日司马相子正胆一去，名曰彭举王，小生岂管时辰相子？这是小姐你呀，这文句于是何背得上你呀？待我将此去谈来。忘恩为你，万这罢了。这是小姐你呀，你不该说谎哦。哎呀，张生啊，张生，这是你错原谅我啊。真怪我忘恩为你，把你欺哄。闺门里他无日无夜叫女工，欺用我女家就乱哄。母亲啊，你可不应心动神痛，哪管人将儿追送。终极到汾江儿割断了云塞，千万从此与高堂来梦。小姐，什么乱风，什么神通，什么高堂，什么梦中，少被老夫人知道，哪管得了？
他，红娘是与你做啥的呀？外地啊，红娘，时日久了，回房去吧。小姐，张氏要醉了，你知道吗？都在。啊，红娘，这是真的吗？哎呀，是传是真的咯。哎呀，红娘，你快去对他说，叫他再多自己去。小姐不必出去，红娘即刻就去。回房去吧。哎呀，小姐，你多虑也可不好嘛！哎呀，红娘姐，今天与小生为娃不好吗？哎呀，这，张先生，哎呀，红娘姐，哎，小姐也来听听他说些什么。哎呀，张先生，你一去相思谈得了，他只因杀气心颠倒，趁着风清月朗夜深时，特使红娘来相哎呀，小姐要红娘姐想搞些什么？小姐说再请先生吃几天。呀！小姐只有机灵之心。哎，小生这里有个简帖儿，还让红娘姐给予小姐。什么可不管？要是小姐一下子变了脸，是红娘，这是谁的言语？谁叫你去拿来的？你这个小女子，好生无义！撕上了纸条儿，去告诉老夫人，他不要把我当个官司哦。小姐她绝不会是此的哟，一定是你红娘姐不肯与小生带去。哎呀，小生今年多受些财分来受谢你红娘姐哟。我难道是团动你财富才来的吗？谁才家卖弄家事，真是把我红娘多伤心。我才是女家有志气，难道是团动你财富才到此？红娘姐，小生说错话了。哎，小生敬你百里，哎呀，敬你百里，就百里。你啥神可怜我这个傻小子，说不定我还替你想法子。小姨你红娘姐，哎呀，红娘姐呀，你就可怜可怜我这个傻小子嘛。这片才是拿过来。哎，红娘姐，张先生，这上面是些什么呀？哎呀，红娘姐呀，写几句好文学，儿媳妇也把句诗，敌人一发动心思，再写鸳鸯成丧事。哎呀，红娘姐呀，小生这个简帖儿非同小可，你要小心在意呀。哎呀，你拿过来吧。官家发落这张纸，免得你还相思。多谢红娘姐，多谢红娘姐，多谢红娘姐呀！
只困倦，懒得梳洗。小姐用过点心没有？尚未。是此，小姐你先梳洗，红娘到吃下那点心去。红娘，老夫人在做什么？老夫人才叫花郎投诉你。红娘，这半天不见你的影儿，你到哪里去嘞？我到西厢去了。红娘，小姐你梳洗吧，我到吃下那点心去。我哪有什么心情梳洗哦？夜听琴勾起了女儿的心思。小长安生死卷，自分永死。难得抬身一声长叹息，青云分帘，谁以万情丝。帘中正闻常言之，恰原来一世断肠丝，定是红娘常在此，叫人太煞费心思。这金片儿定是他叫红娘带来的。哎呀，张生啊，张生，你也太大意了！张生都经几次世间，我欲负他一心，欲恐百人知晓，杀不负他，欲叫人各伤不下。相思恨转天，满把摇尽浓。若是遇风尘，芳心儿也痛。此情不可为，须臾何须风？莫非月华明，千里花影重？千里花影重。
红娘，我来问你，这东西是哪里来的？谁敢把这剑贴儿拿来戏弄于我？我什么时候见过这样的东西的？带我告诉老夫人去，不当下你的下本先来。哎，小姐，小姐叫我去看他，他才叫我带来的。小姐不叫我去看他，我管问他去讨来吗？真是红娘也不识事，知道它里面写些什么嘞。好，小姐不用闹，带红娘到老夫人跟前，出水去。哎呀，红娘，你要到老夫人跟前出水哪一个啊？出水掌声啊！罢了，我是对着你玩的呀。被老夫人知道了，怕不要当下我的下本钱嘞。哎呀，老夫人管你是由我替你说话，不放肆的。哦，有，小姐因为儿要告诉老夫人当下我的下本钱，因为儿倒也替我说话了。红娘，你近来说话越发不知轻重了。这都是叫小姐把我闹糊涂了。红娘，我还不曾问你，你今早到西厢去，那张生他到底怎么样了？我啊，不是。哎呀，你快说呀！不是。哎呀，好姐姐，你快说呀！哎呀，小姐，那张生睡得真难看，他不是茶房，他同他当真变成哪个样儿？也该请个太医与他看看诊。人面头他生什么病嘞？他只是失业的苦把家期盼，因此才废寝于房产。啥要想性命的安全，是非小姐俱苦俱难。红娘，他这种胡言乱语，你下次休再向我来提。幸亏你的再问，啥叫别人听见了，整什么话呢？小姐，那你叫我去看他？我叫你去看他，乃是兄妹之情，如何别呀？哎呀，小姐，张生原有小姐做兄妹吗？啥不是老夫人许了一拉，人家管这样吃，管这样想嘛？谁是我家亏负了他，他也不该如此。罢了，待我写个简帖去挽救了他，也就是了。小姐，你这是写什么嘞？哎呀，你这样不是要害了他吗？哎呀，红娘，你不知道，我啥不写信挽救了他，以后还不知道要闹出什么事来呢。哎呀，小姐，你这是何苦呢？红娘，你去对他说，小姐叫你去看他，乃是兄妹之情，叫他再也不要胡思乱想。以后啥再烦，定要告诉老夫人知道。红娘，就连你也脱不了关系。拿去，我不拿去。快拿去！我不去。
你这小妮子，好没有分晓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小姐呀，小姐，你这个心儿往哪里使啊？不是你青山里晨昏到点，红娘与贞观担着风险，才神仙巧语花言，背地里却愁眉苦脸。你看他死心儿长成龙龟，不为我好心肠纯属提前。我不去吧，你是我会熬他。这次掌声还等上我的回话呢。中午红娘不成，谁到书房追追？哎呀，追吧追吧追吧！张先生，开门！红娘姐，红娘姐，事情怎样了呀？婉芬，你不要傻了，不解释了。不解释了。小姐她恼了。小姐怎么会闹呢？一定是你红娘姐不肯与我用心哦。啊，是我不肯用心。张先生，天才推上你，你那个简帖儿写得好啊！这愿你先生面前，真是我红娘为满。少不愧小姐素相恋，今朝险些就犯了案。从今儿小为少见面难，劝先生早行过，就来身上。哎呀，红娘姐啊！哎呀，张先生，再也不必申诉您的吩咐了。他小姐要还我，我要委屈了。哎，红娘姐啊，你不能这样，你要是这样，还有谁替小生出主意呀？哎呀，红娘姐，哎，红娘姐！哎呀，张先生，我管不了你们的事。哎，红娘姐，哎呀，红娘姐，红娘姐！哎呀，张先生，你是个读书生，岂不明理？我为了你那个简帖儿，小姐只差那棍子打我了，你我来算我。为了你恩情美满，先生儿皮肉摧残。哎呀，红娘姐呀，你一定要替小生想个法儿才是。小生这条命现在你红娘姐身上了。哎呀，你要救救我的命呀，救救我的命啊！哎呀，红娘姐，经不起他电话儿多深难，好叫我做鱼做神难。哎呀，我们来一地和他分析些什么？小姐为心在这里，你自己拿去看吧。哎呀，
小姐既书信到此，你何不早说？小生立刻接待，接待不成，望小姐死罪呀！张先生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哎呀，小姐恼我都是假的呀！假的？你可知道这书中之意？书中之意呀！这书中之意怎么样？书中小姐让我今夜到花园相会呀！我却不信。信不信那由你呀！哎，张先生，这上面是些什么呀？此乃午夜四句，但愿西厢下，迎风无半开，隔江花影同你是玉人来。哎呀，张先生，你不要念了，快解与我听吧。好，我解与你听。待月西厢下，小姐开门，月上就去。要是今晚没有月亮呢？这乃私意。迎风无半开，小姐开门，才耽误你。隔江花影同，小姐叫我跳过江去。跳下？哎，你是女人来，就是小生我来了啊！真够这样接？不是这样接，那红娘接，你是该这样接，你是该这样接。哎呀，张先生，真够这样接吗？小生乃才私密的手家，难道这4句诗还为结仇不成吗？啊，好一个小姐，原来你连我红娘都瞒过了。几层间几数的瞒过语言，好小姐心眼儿这样刁钻，看见是进了这喜美红案。哎呀，红娘姐呀，小生乃读书之人，怎能跳墙呢？跳东厢与红娘两不相干，跳也与你，不跳也与你，你们的事我都不管。哎，红娘姐，哎，红娘姐，小姐呀，小姐，我看你今夜是好瞒得过我红娘哦。哎呀，今晚之事好不叫人高兴，好不叫人高兴哟！先是小姐叫我跳墙，哎呀，哎，小姐要我跳墙，我是非跳不可，我是非跳不可啊！非跳不可心花泪上万丈旁，悄悄迎来吴儿腔，心慌天生没胆呀，肉穿错子扑你家。夜凉似水太金太清华，路子失退了灵驸马，一个
才行了。今天晚上要不要烧香啊？啊，红娘，你看这两叶迢迢，真是烧香的时候呢。我也是，正是烧香的时候呢，赶早把香盘摆好了。红娘难才真与家，冷眼旁观且看他。啊，红娘，你到哪里去？我好像听见外面有人听我们说话，我去看看去。哎呀，红娘姐，小姐来了没有啊？小姐她倒是来了。哎呀，哎，妈，你不要从局门进去，怕小姐迷信，是我来带你的。哎，小姐不是叫你跳跳吗？哎，那你先跳吧。哎，红娘姐，哎，哎呀，红娘姐，跳吧跳吧跳吧。红娘姐，红娘姐，红娘姐，小姐，局门内话我都看过了，连个石印子都没有。哦，没有嘛。红娘神色真奇怪，莫非叫机关家？被母亲知道真甚好。谁呀？哎呀，小姐，是我啊！张生，你到这里来做什么？小姐，我是奉了你的大奏，是呀，而来的呀。红娘，她在这里呢。是啊是啊，我在局门口早已经遇见他了。孤算红娘已明白。哎呀，张生，红娘她就要来的。你小姐哎呀，你快走别吧！不紧的哎呀，你快走小吧！姐哎呀，你快走！红娘，小姐做什么呀？红娘，我好端端的在这里烧香，忽然有个人跳过上来，你快替我把他轰了出去。花园里会一声，带红娘来看看。哎呀，撒在哪里呀？撒在哪里呀？我是花园里哪里会神？小姐不要紧，这是一个傻神。不是，神？难道还有神的说的吗？小姐，你也认识的呀？谁呀？是张生呐。张生，不管张生李生，都把他带了下去。带到哪里去？带到老夫人那里去。哎呀，带到老夫人那里，不是要忘了她的名声吗？小姐，带红娘来替你吃饭吧。哎，张生，过来。哎呀，过来呀！跪下，跪下。张生，我来
问你，是谁叫你跳过墙来？跳过墙来做什么？谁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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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哎呀，长孙，小娘此人挂莫挂，要对你说句中长话。生生你才有海洋生，才知你说胆天来他。你黑夜里唱情成家，都当你监听当你神来拿。长孙，你记得空生之书，必达周公之礼，为什么黑夜里跳过墙来啊？是谁叫你来的？长孙，是呀，是呀。哎呦，红娘，你还与他多讲些什么？万不可与我把他带了下去。小姐，看在红娘的份上，虽少了他吧。看在你的份上，先生大恩，早晚必报。事情极为兄妹，事后有生此心，杀被我母亲知道，先生何以是哦？尽看在红娘的份上，虽少了他吧。且少过你这一招，下次不可。虚也休矣，好一个才是你的所讲，事情总该死心塌地了吧。说什么曾效一个千金家，怎配茶寒苍松水成年先生，你快回去吧。张先生，来。张先生，回去吧啊！三丈了
人与我美，只为你隔江恋人受思云，只为你金钱天使传送信啊，只为你回呀来见是家是春日来见作芳人，梦晓自当不见人，今日姑娘当人难亲近，闲夜里自插兰桥，偏纱尘。听说张生病重，请了太医与他调治，想他定是为了县爷花园之事一气成病。哎呀，张生啊张生，你这样一个聪明人儿，难道还不知道我的心事？我心中有多少难言像是你先生负了我，故而我负你今生。什么他先生负了我，讲什么我负他今生。想当日他曾嫌我女儿畸形，
我岂能报答他愁苦在心？便是在医院报得难真。更何况寡徒潜藏着一片心。趁红娘不在身边，我不免悄悄去到西厢探望张生。我方以兄妹之情去团平。小姐，你到哪里去？房中好不闷热，想出去游山游啊。小姐，我看你沉思困倦，小事也来不胜风采。我去把天儿洗得香香的，你再去晒一会儿吧。哎呀，你转着我做什么哎？这样我一步出关门，你便像灵儿不离身。小姐，这怨不得红娘，都是老夫人吩咐叫我这样伺候你的呀。老母亲举管得紧，小妹想服侍得亲。小姐，你不要冤屈我红娘，红娘是见得你的心思的。张生，小姐，张生的病越发厉害了，你知道吗？红娘，没有什么，没有什千里万绪千里征啊，万岁在旁佳期里，一方好自相思真，了家前去，了桥前一段心。红娘，我这里有张好药方儿，你去送与张生。哎呀，小姐，你又来了。上次你叫我送个笺帖儿，才害得他一病浪荡。事情又送什么好药方儿？你不是叫我去送他的命吗？红娘，这药方是救命的呀。小姐，张生的病可不是吃药能好的。红娘，你不懂得药心，这药方正对他的真儿你。哎呀，小姐，你哄了我红娘不要紧，张生是再也经不起哄的了。哎呀，好姐姐，今晚就不哄你，快拿去啊！我不去。哎呀，快拿去，哎我不去快拿去啊！红娘，老夫人来了，快拿去！红娘，老夫人来了。见过母亲。儿啊罢了。老夫人请坐。啊，红娘，哎，明日去看望张先生，你去过没有？我还不认去你哦，那你这就去吧。啊。哎，快去呀！女儿，儿啊，母亲，
想张生曾救过我还家性命，如今他病在卡中，我母女实不曾问于他，岂不被旁人抬了？母亲舍得解释。唉，自从你弟弟去世，我一家三口孤孤单单，寄居浦东，也难怪女儿心中委屈。如今只盼你承恩姑姑早日到来，一来叫我母女扶灵为转，不领援军；二来也可让你们早日成亲，了却相国才是子女。儿啊，你在想什么？女儿不曾想什么。我儿一向孝顺，自然觉得为娘之意。女儿理会的。天色不早，为娘要回房从京去了，我儿也该早些歇歇吧。送过母亲，真是世途情苍苍，爱恋不觉生哦。问苍天女儿何不信，八字从来不称心。母亲啊，你将成的你海恩山多做了，远山要人，你女儿不吃也不成。恰生你翻雨覆雨，想张生为张生是什么贵重勋？想张生为张生是什么情他皆相思为救他风流名，为此心也了却这女儿心。这羞答答的叫我怎么气你？娘回来了，给我与他做个商量吧。好小姐要放开得真奇妙，原来怕子母比起我红娘小，看那你一次领过把相思了。
娟，你与我说说我吧，我要睡去了。小姐，你要去睡？那你什么时候起来呀？傻丫头，睡下了嘛，是算是天亮再起来呀。哎呀，那你怎么好去睡呢？你是何发夫那生？什么那生？好，那你去睡吧。哎呀，小姐，你这是何苦呢？你把个书生苦着喽，你把我红娘唱起红，你不该辜负我红娘心一片，你不该几次三番弄神痛。啊，小姐啊，你是一为儿闹，一为儿愁，一为儿欢，一为儿哭。那张生是一半儿相思，他一半儿恨，一半儿痴迷，一半儿疯。你明明压了张君才，你为什么今番叫他与落空？好姐姐，啊，小姐呀，你莫怕谁莫惊恐，我保管你风不吹，草不动，全不费身心中。凡事多与我红娘猜，你怕什么西厢跟犯冲？小姐，这样吧，你闭上了两只眼睛，与我红娘送你去，你什么都不用管了。红娘，
我抬。慈禧是曾解不开。母亲知道你每天背姐姐到花园里去烧香，使劲要等你啊！哎呀，莫非老夫人也识破西厢之事？她是拷问起我来，也叫我怎样回答？红娘，红娘，红娘，你却不要惊慌，先去见过再说。红娘拜见老夫人。小姐人，你万不与我跪下！母亲，你怎么了？不要子，去家法来。老夫人，好端端的，为什么要跪？红娘，你自裁吗？红娘不知财。万事无罪，谁叫你夜半三更被小姐到花园里去？哎呀，红娘不曾去呀。不曾去。红娘是以不管其心，谁前来？坏郎前来。我命你陪小姐迎接所需，谁叫你引得她无影乱走？快将这外语来，凡事谦虚，免得我同家法，你小命难留。小姐人，你万不讲，我打死你！哎呦，哎呦！夫人不要说了贵水，红娘是。你与我讲。红娘那身与小姐怎么样？也从是定了真身。定了真身做什么？我与小姐言将去，也讲究些什么？他是哥哥凭一句，要到西厢去问。你们去了没有？去了。哎呀，不等我言语，你们去问儿些什么？哎呀，分黑虽是分黑，有什么好说的？你们去问儿，那张生说了些什么？他是夫人将恩当作仇，请叫小生在半道上惜别语。以后你这以后，以后的什么？以后再说吧。小姐人，你万不快讲。他
还有小姐呢？叫小姐全起落痕。你这个小姐人，她是一个女儿家，夜半三更，你叫她来做什么？来做什么？我也不晓得叫她来做什么呀。一儿呢？哎呀，事情到这里面就完了，哪有这么许多的遗憾呀？小姐人，你万不可讲。眼才上泪烧腾，早已成样黄昏气死我了！常言讨女她不中人，妻前何必苦再去？夫人啊，你的方才是妾方身，得他许是你妾把许。此事已经多久了？哎呀，夫人啊，红娘不曾把10月起，有雨来早已心里凉，相疼。天哪！像我堂堂相国府，竟成了这样出怪路丑的事。带我把那金手拉到官府去。老夫人，你要告谁？去告张生。这是冤不得张生。哎呀，也要怨我那个不识手的妾身。哎呀，也怨不得小姐。对，这都是你个死丫头一人之过。哎呀，老夫人，这都是你家的事，哪里怨得着我红娘啊？那你是怨哪个？这都怨谁？这都怨你老夫人。你这个死丫头，哎，反倒是怨我。夫人才是高道官夫，夫人身上先有3个不是。我身上还有3个不是，我问你这一夫人呐，当日君为破旧事，你曾面对3把生从虚婚事。他马将军正为妻，献上掌声一封信。好姻缘本已天配定，你恰是一愿报得婚前事。夫人啊，你受到宫廷被迫事，言而不信，就难事。丑姑儿与反姑儿，一类张生在西厢时，才是这冤女狂妇两个变，逢一个是家不免，你不是。这3配到于是分安事，是谁家的千金判了事，把那是夫人终于连花城，你将何以回答来？岂不是说满了相国的家生？
了不成？老夫人，事情到了这个地步，这怕也由不得你老夫人，不怕也由不得你老夫人哦。那以你之见呢？哎呀，老夫人，红娘愧疚了。小姐人，你与我起来讲。多谢老夫人。老夫人，杀与红娘之间，不是杀气小过成亲美事，把小姐许那终身，这事不是忘了吗？这丫头一夜打动我心坎，倒叫老身为了难。我才将殷殷许与张君谁，他把一真与我加派，我才将张生送官去就派。怕的是相国门生从此全将亲自许张生，是他故名居山。红娘，你与我还小姐出来。是。小姐快来。红娘，小姐细想事发了。方才老夫人考不了红娘本身，她的鬼上儿只是滴溜溜的在红娘身上打转。哎呀，红娘，你受委屈了。哇哈，都叫我说过去了。小姐，是请老夫人欢迎你，还我吗？老夫人寓意要把你许配张生了。事到如今，我怎么好意思去见母亲？哎呀，小姐，你又来了，事情娘的跟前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快去吧。见过母亲。哎呀，母你本人气这都是我的孽障，我又怨着谁嘞？红娘，你与我还那个金手出来。还哪个啊？张生。张先生，快来！
娘姐，还是小姐还我嘛？哟，你倒是往好的上面想。告诉你，西厢事发了，老夫人叫你。哎，红娘姐，相声望空，你替我早给一声啊！哎呀，事情大了，早改不了，快去吧。哎呀，红娘姐，你看你，我怎么好意思去见老夫人呢？你看你，先挑响的担子一头大，使劲的担子一头小。告诉你，老夫人要把小姐许配你了，叫你去见曹母娘呢。哎呀，是真的吗？再后你来，快来吧。结果老夫人好一个包爷秀才！我好意留你几十西厢，没想到你竟做出这种非礼之事，本当送你到官。有空什么相国家生，没奈何只有将英英许你为妻。哎呀，因为总算生了。慢！我家3代不早拍印女婿，明日你经我上京应死去，得怪回来便与我儿成亲，舍不得怪休要来见我母女。红娘，吩咐真没错嘛？明日在十里长亭为张先生结义。
才相见，顷刻间苍山鸳鸯分两地，啥能够长相守？花开并蒂，不胜是那情别离，为长远心地。君在此去，非得已，愿情真从马远去。此一去，爱马秋风似飘零，生死算把千金提，荒城玉露绵一朝，夜店上桥小子，你休要一城语言无消息，我这里情乱有心凭虚记，你恰休金榜无名死不归呀！金牛子言道情君，但愿回来永扬情，不得管为陪红娘，是谁不早叫小姐等从？总是你先上马，小姐，你先上车吧，你先上马，你先等车吧。你先上马。张生，为山山中，一边残枣林，边城前排那